小飞象，打起精神，我睡的小镇就快到了。抱歉，让你担心了。小飞星，你看，这就是细雨说的小镇。香喷喷的，里面一定有很多好吃的东西。我们快走吧。镇长大人，这些都处理得差不多了。不错，这样要移走就方便多了。西口处还有几座，随我来吧。丹珠殿下要开辟马道，这一带的石像都得尽速平毁才行。那些人竟然如此破坏神像。小飞星不见了，里面的神灵都不见了。难道这个小镇发生了什么变故？我们进去看看。我要死了，我马上就要消失了吧。哎，后面好像有人。是一只小狗狗，小狗狗，你怎么了？你们看得见我？会说话？你也是神灵吗？这里究竟发生何事？你叫什么名字？你长得好像小飞星阿娘做的粟米团，我们就叫你粟米团好不好？真难听，我才不要这种怪名字。小飞星，他走掉了。希望下次再遇见他能帮上忙。神灵接连离开，一定有原因。细雨，竟然如此损毁神像，难道这里的人不奉祀神灵吗？别怕，跟着我们走吧。当然，我要去找神医。找就找，可怕你吗？你这个大脸婆，你才是朱千男。我要去找神医。找就找，哥怕你吗？你这个大脸婆，你才是朱千男。我要去找神医。找就找，哥怕你吗？你这个大脸婆，你才是朱千男。你才是朱千男，哥怕你吗？你这个大脸婆，你才是朱千男，都是你！要是被女魔头知道了，我们俩肯定就完蛋了。都是你，绳子没捆好。是你看守的时候睡着了吧？我
我才没睡着，你这个又圆又大的大脸婆。你说什么？我脸大？你竟然说我脸大？我的脸哪里大了啊？哪里大哪里大呀？你的脸就像脸盆一样大，像月亮一样大，还不快去河边照照，小心吓死你自己。我吓死自己之前一定要先吓死你，你这个一折就断的中签男。你说什么？你这个大脸婆。我说我要去找神医了，再见了中签男。你气死我了，我就知道你喜欢小白脸，你气死你，找就找，哥怕你吗？是两个小小人。小飞星，他们好像在吵架。哎，两位，虽然不知两位为何争执，但万事以和为贵，各退一步，海阔天空。小哥，你是谁呀？我可是名花有主了。你不要插嘴，我可不加入任何可疑的组织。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只是想请教一下两位。啰啰嗦嗦的，没看到我们在忙啊？我怎么没想到啊？咱俩之间的僵局就靠你了。仁哥，难道你要使用那个吗？两位请等等。小伙子，嘿嘿嘿嘿，这时只要得罪了，啊，哎呀，必须阻止！得罪了，冰妹，这可能我。得罪了，啊，失礼了，得罪了。请多指教。得罪了。得罪了，失礼了，得罪了，
两位，差不多可以停手。不成，面哥大坏。得罪了。必须阻止！